你们看，这只角马眼见就快过河了，却不幸被鳄鱼逮到。这天，角马家族依照往年惯例，集体越过危险的马拉河。有只角马眼见着就要上岸了，不幸被鳄鱼逮到。角马不甘心命丧于此，但面对鳄鱼1000多公斤的咬合力，如何应付？角马脑筋一转，心想倒不如跟鳄鱼谈谈。鳄鱼大哥，这次能不能放过我？反正你也只咬到我的尾巴，大不了我断尾求生，但你却耽误了捕猎其他猎物饱餐一顿的机会，这样跟我耗着不是太亏了吗？鳄鱼想，他这样说好像也有道理，于是嘴巴一松，角马就这样平安逃走了。角马这次急中生智救了自己，实在太令人佩服。